特朗普总统这一次真的抛弃以色列了吗？看完今天节目，您自有答案。1946年6月14号，唐纳德·特朗普出生。2026年6月14号这一天，唐纳德·特朗普他终于拿到了自己最想要的一份生日礼物。一边是为建国250周年和自己生日搞的庆祝活动，他把 UFC 格斗赛搬进了白宫的草坪，还专门把象征美国的白头鹰请来拍大片，虽然呢差点被鹰啄了眼。另一边美伊双方几乎同时的宣布和平协议框架已经达成。特朗普总统第一时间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说与伊朗的协议已经完成，我正式授权开放霍尔木兹海峡，让石油流动起来。这句话呢非常特朗普，是我让石油重新流动起来了，虽然坑呢也是我挖的，但填坑的人也是我，所以最后还是我赢了。不得不说，从政治传播的角度来看，这确实是一份漂亮的胜利宣言。但是如果您把新闻全部连起来看，你会发现这份协议远远没有特朗普说的那么简单。虽然随后伊朗也确认了双方在伊斯兰堡备忘录上达成了共识，6月19号去瑞士办签字仪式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美国这次真的服软了吗？我觉得与其说是服软，不如说是无奈，不如说是一场精心策划、精打细算的各取所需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先来看伊朗。伊朗德黑兰这次学聪明了，经历过最高领袖被刺，经历过刚签的协议被撕，伊朗副外长加里巴巴迪这次把话说得很直，翻译成大白话就是想谈可以，先拿真金白银来。根据伊朗媒体这次透露的草案的细节，伊朗这次的要求非常的具体，就是美国必须先把240亿美元的被冻结的资产给解冻，再拿出3000亿美元的重建计划，导弹问题免谈，支持抵抗组织的问题免谈。而且呢，德黑兰这次还留了一个后手，就如果对方违约，伊朗将采取相应的措施，伊朗武装部队一直紧扣扳机，意思就是我只是把手指从扳机上挪开了1厘米，我随时还能再扣下去。看完伊朗，我们再来看美国。你说特朗普总统现在最需要的是什么呢？我觉得就是2个字，政绩。80大寿加上建国250周年，这个时候宣布中东和平，宣布开放海峡，时机再好不过了，股市一片欢腾，这才是他要的生日礼物。你看消息公布之后，国际油价应声下跌，风险情绪明显改善，全球股市普遍上涨。所以呢，特朗普总统在接受采访时，他说了一句特别耐人寻味的话，说我并不急于从伊朗获取核材料，未来1-2个月之内不用着急。意思就是核武器这个事儿嘛，不急，以后再说，我先把我的帖子给发了。而欧洲国家这次的态度就非常值得玩味了，英法德意几乎在同一时间表示欢迎，同时释放出了愿意配合解除部分制裁，推动后续核谈判的积极的信号。很多人觉得欧洲这次是在支持美国，其实不完全是。今天欧洲真正担心的是能源，因为过去几年欧洲已经被能源危机折腾得够呛了，霍尔木兹海峡一旦恢复了正常，全球能源价格回落，欧洲进口的成本就会下降，这是最直接的现实的利益。所以呢，欧洲现在最希望看到的不是谁彻底打赢了，而是别再打了。相比意识形态，欧洲今天更在乎石油和天然气。所以说呢，真正尴尬的就是以色列了。就在协议即将达成之前，以军再次空袭了，大家都看到了黎巴嫩的贝鲁特，引发了伊朗方面的强烈反应，美方也公开表达了不满。特朗普甚至直接批评内塔说内塔缺乏理智，认为这次袭击差点把协议给我搅黄了。你能想象那个画面吗？特朗普总统拿着笔准备签历史性的和平协议了，扭头一看，小弟在背后放火，老头急得直骂街，这太糟糕了，简直不敢相信。那么这说明了什么呢？这说明美国现在已经有点摁不住以色列了。那么今天这个情况用伊朗人的话讲，就是美国管不住以色列，要么是意愿问题，要么是能力问题。说到这儿呢，就说到我几天前6月12号晚上我在西安的雁南公园散步的时候录的那期节目了。这期节目叫美伊协议曝光7个要点3个变数。我当时总结这3个变数就是：1就是协议签署的风险。
伊朗最高领袖尚未当时最终的批准，美国内部和以色列都有强大的反对声，协议可能会在最后的时刻流产。那么第二个变数就是60天的谈判的变数。核计划、制裁解除、战争赔偿这3个议题的分歧是非常巨大的，所以谈判随时有可能破裂。那么第三就是以色列破坏的风险。内塔尼亚胡可能单方面的发起军事打击，试图破坏协议的执行。你看我那期节目发布之后，有多少朋友不同意？那么今天再来看呢？所以说，这哪里是什么和平协议啊？这简直就是一份60天的休战书。60天的谈判期，随便哪一个节点，以色列只要插一杠子，这协议都非常悬。所以说今天美国、伊朗、欧洲3方都在庆祝胜利，特朗普宣布自己赢了，伊朗也宣布取得了远大于承诺的成果，欧洲也宣布和平终于出现了希望。所以说朋友们，下一步真正需要我们关注的并不是19号这个协议能不能签成，而是签完之后的60天会发生什么。会发生什么呢？可能就是我刚才说的这3个变数吧。因为中东这个地方，和平从来不是签一个字儿就能解决的。真正决定中东未来的，并不是今天这些漂亮的声明，而是未来60天之内，每一个承诺到底能不能兑现。不过呢，我想无论能否兑现，这个世界上有一个国家，今天全世界都得感谢他。过去的100天，全世界都得感谢中国，就像18年前的2008一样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明天节目再见。